出头皮擦韭菜，日头饮了走脚。首先，甲大家放送的是2023月16下晡3點，伫台視聽小劇場所演唱的世界名曲《玫瑰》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伊阮深定伫土地，毋惊风雨，毋惊雪，坚强徛在无限切。伊是倒数的玫瑰花，点伫家己的土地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其叶向上无屈的。毋惊日晒，北风吹，坚心决定要开花。伊是白袂变的玫瑰花，开伫黑暗的人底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虽然孤单无怨悔，天好好是人风过，西窗外面满城花。伊是永远的玫瑰花，徛起大人的心肝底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春天若到就不热，南风对头顶吹过，玫瑰逐丛拢开花，因是台湾种的玫瑰花，生伫倒数的悬山甲边地，生伫咱父母撒的四季，伫美丽岛上四季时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一蕊玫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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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永远的，永远的，永远的。这是朱玉信算起来是有那算世界名曲了吼。啊，这是献予杨贵非常重要的一个开始，玫瑰。啊，这个玫瑰这块歌，会当讲是整个杨贵纪念专辑的一个开端啦。啊，即马咱甲大家有那个回顾一下吼，咱听完这个2023，啊嘛来回顾这个1993 9月16，啊，这个玫瑰的情形吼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伊君心定伫土地，毋惊风雨，毋惊雪，坚强徛在无怨嗟。伊是大树的玫瑰花，定含伫家己的土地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其叶向上无屈的，毋惊日晒北风吹，坚心决意要开花。伊是咧卖美的玫瑰花，开伫黑暗的人仔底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虽然孤单无反悔，听候何时南风过，西东外面满城花。伊是永远的玫瑰花，徛起逐人的心肝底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春天若到就不月，南风对头顶做过，玫瑰逐丛拢开花，因是来完整的玫瑰花，生伫倒数的关山甲边地，生伫咱福摩沙的四季，伫美丽岛上四季生。玫瑰一丛花，一蕊
啊，之后玫瑰当然有真侪所在有唱过啊。我即摆搁找一个2024啊，阮有去即个西门町的即个河岸留言办即个音乐会啦吼。啊，即个朱玉信、陈顺杰、王信云啊，做伙合唱，做伙表演吼，啊含即个啊赖河的斗老在做伙合办的音乐会内底所演出的即个玫瑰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伊用情定伊土地，唔惊风雨，唔惊雪，坚强徛在无怨嗟。伊是倒数的玫瑰花，点你家己的土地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气香上无困的。北风吹，人心愿意袂开花。你是咧袂美的玫瑰花，归伫黑暗的人家底。虽然无那无反悔，天好是人风吹，世间外面我定会，伊是永远的玫瑰花。这蕊玫瑰，这丛花，春天若到，就不离。南风对头顶吹过，玫瑰若早拢开花，因是台湾种的。玫瑰花，生伫倒数的关山甲边地，生伫咱福摩沙的水月，美丽倒数是月是玫瑰一丛花。一蕊玫瑰，一
永远的，永远的，永远的，永远自头皮擦韭菜，二头音乐走脚。